受献上的祭有一点点亏损都不好。所以那些羊、那些牛或者是鸽子，它必须是100%的，是完美的、好的无比，就好像你在挑东西一样，你选择那上好的一样。在旧约时代是如此的，可是，在新约时代，就在这个时代里面，我们感谢神，这是恩典时代，人人可以做祭司。你穿着怎么样没有关系。以前做祭司一定要做祭司的袍子，穿祭司的袍子，穿细麻衣。我们如今是没有的，我们可以很自由的，你要穿什么穿什么。有的人穿拖鞋啊，有的人穿一鞋也没关系，你的发型如何都无所谓。现在我们刻意把它染的黄黄的、红红的也都有啊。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为什么在新约时代我们可以这么样的自由？你晓得吗？是因为上帝的爱。所以任何一个人可以向上帝献祭，任何一个人都可以怎么样呢？不分健康的，不分有疾病的，不分有这个软弱的、残缺的，你都可以自由到上帝面前来敬拜。所以不管今天你带着什么样的心境，你还是可以在这里敬拜我们的神。唯一你要在敬拜的当中，就是献上你的诚实跟心灵。唯一在敬拜的当中，你只看见神，我只要向上帝献祭，我只要对象就是神，并不是人，并不是我们这一个方面的仪式，也不是我们今天规定要做什么，我们然后我们只面对那个所规定的一个形式，不是的。重要的是，我们真的是要意见神啊，我们真的是要意见神。不要说今天我是一个基督徒了，我不要说我今天是牧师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事实上我们有太多不足的地方，所以让我们能够用一个全新的思想意念来面对我们的生命，来面对我们的这一个信仰，让主施恩给我们。神的爱大过一切，胜过一切，没有错。可是今天我们在爱里面真的是不是那么自由的，我们所认为的爱确实不是那么自由的。弟兄姐妹，如果是这样，你所相信的，你所接受的这个爱是不完全的。为什么不完全？是我们自己的生命不完全，是我们的思想意念没有被更新，以至于没有被神的真正的爱所改变，所以我们会落入在那个不完全的里头，以致我们就把爱把它限制住了。其实爱里面它是完全的，它是自由的，你知道吗？爱没有理由，没有条件，是白白给你的。爱不是管辖，管辖跟管教不一样，弟兄姐妹。管教是因为你做错事情，或者因为我爱你，我必须要纠正你，所以会有管教。管辖不是，它是谈条件的，它是可能压制你的，它是可能不给你自由的，它是给你压力的，你知道吗？所以我们要求主施恩来帮助我们。我们看一处的圣经，我讲几处经文几个鼓励的话，然后等一下我们看个影片我们今天从那个影片里面能够学习一些传福音的工作求主施恩给我们。我们先看约翰一书的第4章17节到18节。约翰一书第4章17节到18节。好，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这样，爱在我们里面得以完全，我们就可以在审判的日子坦然无惧，因为他如何，我们在这世上也如何。爱里没有惧怕，爱既完全，就把惧怕除去，因为惧怕隐瞒着刑罚，惧怕的人在爱里未得完全。弟兄姐妹，注意看，注意听，你可以反复去读，去思考。如果如今你在这里就害怕了，
如果今天我们说是爱，在教会里面你就有害怕，何况是在耶稣的大宝座前审判的日子，弟兄姐妹，你岂能够不害怕？如果你在这里坦然无惧，在天上你可以坦然无惧，哈利路亚。所以如果你今天带着惧怕，我说我是被爱的，可是我害怕，弟兄姐妹，那个害怕就不正确的。我们只要有一件事，我们必须要心意更新而变化。我们知道我们是软弱，我们不是一个完全的人，没错。可是你要想到，上帝对你爱是没有条件的，超越一切。所以圣经里面给我们的原则，当你觉得你不对的时候，只有一件事你可以做，那就是向神说：主啊，赦免我的罪，承认你的软弱，神就施恩给你，重新恢复那个关系，恢复你在神的爱里面，以致让你在爱里面可以有享受，没有惧怕。上帝的爱不会给你要求一定这个要求这个要求这个要求这个，没有的，弟兄姐妹，爱里面是非常自由的，它就是怎么样给你自由的选择，自由的意志。你愿意，你同意神做，神就做；你愿意这样侍奉神，神就乐意这样成全你。你知道吗？爱是这样。可是如今我们人不是，我们的爱是一个管辖的，我们吩咐，然后你一定要这么做，不在那个范围里面，我们就说你不爱主；不在那个范围里面，糟糕了，你得罪神，糟糕了，你不行。弟兄姐妹，你看，我们人是怎么样的去爱？我们真的是有条件，然后我们口口声声我们是爱主，可是我们对人接是非常的严厉，这不是在神的一个爱里面的东西跟想法。爱里面是完全自由的，做不到没有关系，你就鼓励安慰，没有定罪，没有控告，这就是上帝一个100%完完全全的爱。所以就像我刚刚所说的，我这样有残疾啊，一个牧师带着拐杖在这里，然后脚打石膏，哇！如果这样，弟兄姐妹，我不能站在这里。可是感谢神，就因为耶稣的爱是完完全全给了我们的，所以让我们在这个爱里面的恩典，可以100%的怎么样？100%的可以每一个人可以顺利到上帝面前去敬拜，去服侍他。只要是在你的许可跟你所愿意的那一个方面，你献上的，上帝就喜悦，哈利路亚。可是我们还有很多的想法，我们还有很多的空间，没有容让神可以怎么样得着的那些地方，我们都需要被更新，我们都需要被改变。因此，亲爱的弟兄姐妹，在这里注意听，注意看。所以这个第4章一开始，他就提到那个真理的灵招待，他就提到这个真理的灵，弟兄姐妹，跟这个荒谬的灵，就是说一个正确的灵跟一个不对的灵，属神的灵跟世界的灵。你看，注意看这个约翰一书第4章一开始他就提到了这件事，他叫我们要注意一切的灵。他一开始的时候，我们不可以多相信，总要试验那些灵，出于神不是出于神。如果你试验是正确的，是出于神的，他是承认耶稣的，他是为耶稣而做的，不管他做的好不好，可是你要看他是愿意为主而做，他是为主这个怎么样，为着主来说话的，为着主的因素帮助人的。虽然他做的不是那么好，可能他的生命不是那么好，弟兄姐妹，你所看的不是他的软弱的地方，你要看的是什么呢？神在这个人生命的工作跟计划。因为我们今天就是因为长期看别人的软弱，所以我们会把他好的优点整个就消化掉。可是你要知道，一个人被造有优点，对不对？有没有缺点？感谢主，这就是完整的创造。上帝让你有优点，让你有缺点，让你有缺点是可以让你去追求，你知道吗？而不是让你自卑，而不是让你定自己的罪，而不是控告你自己，而不是削弱你自己。然后呢，看到别人有软弱的时候，你不是要去控告别人，或者是哎呀你不行怎么样？不是的，弟兄姐妹，
原来是上帝让我们看到一个人生命里头有优点，也有缺点。所以那个优点是什么呢？是好的，是可以不断的去帮助别人的。可是那个缺点是什么呢？是要让你去追求，可以更多的亲近神，你知道吗？可以更多的追求神，而不是像我们所想象的，我不够完全，所以我不行，我就不能够做，不是如此的。